唐诗三百首，静夜思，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这首诗意思是说，皎洁的月光洒在床前，迷离中怀疑是秋霜一片，仰起头观看着明月，低下头又想起了故乡。再读一遍，静夜思，李白。床前明月光，疑是地上霜。举头望明月，低头思故乡。